他说左脚掌卡住。好，坠毁的黑鹰直升机烂到看不出本来的模样，原来飞机落地后还翻滚了好几圈，机体才会撞得这么惨。这台黑鹰到底怎么了？想绕过去就叫绕过来，那可能算4趟有了。绕过去到那边时候我就看到，哎，为什么这飞这么一直飞滴？最后看到黑鹰踪影的管理员目击黑鹰的诡异之处，不断盘旋，加上降低高度，莫非是为了找基地？天气关系，你会有这种就是说误差会找不到的地方，雷达站或有些机密的地方。那机密地方会有个先决条件，它一定会做什么？会做这个隐形啊。所谓隐形就是说它会做伪装，那你找不到。所以呢，敌人的飞机找不到，那我们自己飞也找不到。因为我也飞过，到目标区我找不到目标，因为它伪装太好了。黑鹰当时在山区，浓浓的云层让驾驶的能见度并不高，可能为了要找降落的地点，降低了高度。偏偏后陆地山的山头是3225尺，安全高度一般来说要大于4500英尺以上。不过黑鹰当时的高度只有3000到4000尺，很有可能高度过低发生意外。这架黑鹰2号上午7点54分从松山机场起飞，要去宜兰冬澳。8点06分，驾驶还用无线电通讯，说明现在山区的天气跟能见度看起来相当正常。没想到1分钟之后，光点就消失，没有任何求救讯号。没得。照理来说，如果是机械故障，驾驶应该会呼救。不过驾驶一点消息都没有，跟一般机械故障会做的 SOP 很不一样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一定会呼救。那呼救很简单，紧急情况我们就叫5月天。Mayday 叫3次。这起意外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？一天没有查清楚，恐怕无法给社会和家属一个交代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